之前周冬雨在接受采访时表示自己想要谈恋爱，因为需要洋气，之后还被发现晒自拍时手指上戴着戒指，疑似已经恋爱。9月14日，周冬雨在微博上晒和一帅哥的亲密恶搞合影，网友纷纷表示，这是宣布恋情吗？这位男生亲密地搂着周冬雨的肩膀，两人看向镜头，周冬雨戴着超萌的头箍，十分可爱。不过想象周冬雨什么时候这么可爱这么萌，而且看起来十分有恋爱的味道，这貌似真的是恋爱中的女人啊。看来网友都认为周冬雨这是恋爱了，而且觉得这个男孩颜值很好。